大家好，这里是娱乐热榜男生版之任嘉伦。今天呢，咱们来盘点一下2022年6月2号他在直播间都说了些什么吧。第一呢，狠狠地 get 到了任嘉伦可以直接出道主播了。还有第二呢，印象最深刻的一句话就是我已经很明白了衣服。三，这次灵魂画手画得不错，起码线比较直。还有呢，就是任嘉伦表示呢，每一部剧都有自己想演的桥段，包括人设和故事，拍摄过程中经历的事情对自己来说也都很重要，所以他们都有不同点，都让自己印象深刻，希望自己不断的进步，不断展现新的东西或者没展现过的东西。不过特别喜欢重复的桥段、表现方式或人设之类的。任嘉伦还表示呢，疫情结束之后好好工作，演戏的方式是会在进剧组后就熟悉完的剧本，分析完角色和导演聊完，这样带着人物去拍。调皮的任嘉伦主持人呲他当 MC， 他马上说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。主持人说开个玩笑，不能到这里。于是他说今天的直播就到那里。他非常注重抗糖，到了晚上想让我吃水果是不可能的，蛋糕这个东西对我来说也已经比较遥远了，暴饮暴食是非常不好的。多了解一点任嘉伦，喜欢带小样出差，太方便不过，不能出去旅游的话可以看看想去的地方，看看想看的纪录片影片。然而任嘉伦呢，再次的祝大家身体健康，希望大家要保护好自己，注意安全。那么对于任嘉伦昨晚的表现，家人们给他评论几分呢？满分是10分哟，可以视频下方留言告诉一下朋友。那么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